教大家一个做腰带的小方法，我们用的这个是屏风拉头，在车的时候一颗手指塞在布料中间，我们就这样一次性拉头。用这个方法做腰带不用翻指口，一次成型，又好又快。如果你是服装新手，可以看一下这个方法，希望能帮到你。做好之后，我们来看效果，上下0.1的线非常的标准。我们还可以用的拼接长单，把布料直接往里面折，我们直接用这种屏风拉头，我们直接把布料塞在里面。我们就这样轻轻松松一次性拉头，做好之后，我们来看这个效果，非常的漂亮。你学会了吗？